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 Sunny， 它是一个新建好的公寓。那相比于那些已经建好的公寓的话呢，两个优势。第一个优势的话就是它的维修成本比较低，因为第一年的话商都会有一年的保修。然后第二点，你的房子是新的，所以每样东西都是没有人用过的。这间是两房两个浴室，775平方尺。大门进来的话呢，相等于一般的走廊式的厨房呢，它有一个自己的 U 型的厨房。在这边的话呢，是你的小天地，就是吃饭的饭厅。然后在前面的话就是我们的客厅，你看有没有，新的公寓的话地板是蹭亮蹭亮的，是对称式的。因为我们节省了走廊的面积，所以房间非常的大。我们看一下房间都可以放一个双人床，这是普通房。普通房的话呢，一个普通房的卫生间。那这是主人房，主人房的话呢放一个大的双人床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主人房配置的洗手间，还有我们的衣橱、空调，这些的配备都是有的。这是很漂亮的，可以看到我们泳池的景色。那我们这样的房子的话呢，大概租金是多少钱呢？大家来帮忙猜一猜吧。全新的，我们还有一年的免费的小区巴士到地铁站。这里靠近的学校是欧伟，还有法国的国际学校。